大家好，这里是阿姆克斯特的7955，这里是昌发超市。昨天晚上呢，这里的仓库呢全部被砸了，这里呢昨天也发生火灾，所以呢全部玻璃给消防员给打破了，现在工人正在维修。今天在装修啊，可能里面啊损失了不少吧。没有，他不会坐车了，那么他直接里面是火灾烧了，可能有一段日子都不能开，会不然全部打破了，不是被砸了，是火灾。今天早上呢，法拉盛缅街还火灾，这里又火灾，怎么搞的？这里是昌发超市，我刚才以为是被砸了，原来不是，是火灾了，然后消防局砸的，这里可能有一阵子都不能开了。现在工人正在围墙，里面好臭的味道啊。最近火神来了，大家注意一点哦。谢谢收看。